那为什么我会选择餐饮管理系呢？其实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在高职的阶段，我已经接触而且实际体验了餐旅产业。我去了宴会厅，我实际知道哦，餐饮管理它到底都在做些什么，而且我也愿意接受它些辛酸、那些辛苦，而且我乐在其中。所以我体验过，我确定之后，我才选择了餐饮管理系。当我们餐管系的学生啊，我们出去吃饭。吃完之后，我们离开啊，人家一看就知道啊，黑餐馆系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会把盘子同类叠好，盘子、杯子、垃圾、筷子全部都叠好，然后集中在中间，就是让那些服务员就在整理的时候可以非常的快速就整理完，因为我们有一种同理心。那你对于餐馆系是否有以下的迷思呢？第一个是有专业的厨艺课程，其实我们系上是有的，但是只是相较之下会比较少。因为我们有中厨、西厨、烘焙系，所以如果你真的是对厨艺有非常大的兴趣跟热忱的，你可以去选择那些厨艺科系作为你的主修。但是如果以我们自己本系的课程规划，是相对较少的。那有些人会觉得说，毕业后就只能端盘子吗？但我必须要说，凡事都需要从基层开始做起。当你要成为一个主管的时候，如果你没有实际的走过跟经历过这些过程的话，你要怎么知道今天客人如果客诉了，你要怎么处理？你的过去的经验是什么？或者是说，你今天你的员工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，他背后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？若是你没有这样的经验的话，你如何成为一位好的主管呢？我们是服务客人，我们是用我们的服务热忱去接待每一位来的贵宾。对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需要观念被厘清跟导正的一个重点。那今天要先跟大家说一下是大一的一个课程纲要的简介。首先可以看到比较特别的，像是酒类知识导论啊，或者是餐饮服务啊，或者是我们有通识课程，我们也有语文课程，厨艺课的话也有中式烹调、西式烹调，这是必修，还有咖啡茶饮、世界饮食文化等等的。然后大二的话就是有宴会点心跟异国料理。那大三的话就是一整年的国内国外的业界实习。那不要担心你出去就像是一个孤儿被丢在业界里面，其实不会，因为我们学校其实实习制度是非常的完善的，所以学校也会安排老师实际到你的国家或者是你的饭店、你所属的企业去做一个访视。然后接下来是大四，大四的话比较重要的课程就是服务管理、个人研究、餐饮资讯系统管理，还有我们的宴会管理课程等等的。那比较特别的话就是校外参访研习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我印象深刻的课程。第一个是咖啡与茶饮，它是让我们能够实际学习咖啡拉花师做的一个课程。它首先先让我们了解一些咖啡跟茶的一些相关知识背景，然后就会让我们实际的去练习如何打奶泡啊，如何做一杯咖啡拉花啊，让我们实际去做练习。我觉得是一个还蛮有特色的课程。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大二的校内实习课程，那它是实际的模拟一个餐厅的营运，它会这样一个班，比如说我们班是A 班，然后我们有55个人，那会将这55个人分成一半，一半在内场，一半在外场。那就是为期5周2梯次，然后5周过完之后我们会互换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在内场做前置备跟正式营运的时候，我们是真的有在做菜的，对。然后这是在外场的时候，我们在外场服务的时候，我们会先有一些基本的训练课程，然后以及一些前置备，然后之后就会进行服务客人。你可以看到这是坐穿的制服，绿色制服坐在椅子上的，他就是我们的学生，而且就是可能就会是你的同学。然后你就是将他当成客人一样的服务跟接待。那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的是绿色餐饮，我觉得这是一门很特别的课程，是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因应时下趋势。我们都知道现在讲求绿色环保餐饮嘛，然后什么限塑啊等等的，这是因应这样的一个课程所开出来的特色选修课。那我觉得它的特色就是我们可以实际的去参观农场。去了解，哎，第一线的农民他们在种植这些绿色蔬果的时候，它背后有怎样的辛酸，还有怎样的痛苦，但是也有怎么样的他们的收获，跟他们觉得甘甜的地方。所以我觉得是能够去了解一道菜从产地到餐桌，对，从它的生产到制作过程，到你怎么烹调，然后一直到你眼前的这盘食物，你要怎么样去做规划，然后你怎么样感谢这样的一个土地所给我们这样的一个资源。那这个宴会管理呢，就是我们毕业的一个重头戏。那它就是我们的毕业成果展。简单来说，它就是从无到有的设计出一场专属于我们的宴会。对，那它这是我们那个时候宴会的场地的布置。那我们也是一样，从
从菜色的研发到整个活动的流程，然后创意的发想，然后我们主题的定定，都是由我们班的同学一起去创造出来的。对，然后这就是在内场制备的过程。然后这是我们当天的一些成品，可以看到这是一些宴会小点。然后右边的话就是我们当天所设计出来的一个 logo 跟拍照墙。这个 logo 是我们的同学自己做设计的，这超厉害的。然后这就是主要的宾客，就是我们邀请我们的家人，像是图片中看到我的爸爸跟我的姐姐一起来。那接下来是硬体设备的部分，这是我们的品酒教室，它是一个非常专业的设备，而且花了蛮多的经费所打造出来的一个非常良好的一个教育环境。那这个是闻香教室，当我们在品评葡萄酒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特殊的香气。那这些香气其实跟我们平常闻到的可能苹果的香气啊、橘子的香气不太一样，所以会需要一个专业的一个闻香瓶，然后让我们去训练。那这边就是那样的一个教室。那如果你读我们系未来有什么出路呢？当然你可以到餐饮行业去就业啊，像我自己本身就是会到餐厅去就业。那你也可以去旅馆业，你可以跨部门的，你可以去成为一个柜台人员，替他人check in check out， 或者是你也可以去到五星级的饭店里面的餐饮部去做服务，或者是说你要成为旅馆业的候场人员，你想要成为人资，或者是你想要成为财务，其实都是可以的、啊。甚或是有些人其实毕业之后，他发现他对于行销也非常的有兴趣，那他就结合餐饮跟行销，但也是一个出路。所以其实你想要过怎么样的路，并不会因为你的科系而受限制，你的科系只会是一个让你有这样的一个技能跟这样的一个专业背景，但是如果你真的想要跨其他领域的话，还是可以的。